老妹儿，咱没见过雪，咱吧？没见过这么小的雪呀！没见过雪啊！干啥？不知道这里 WiFi 啊？你挺会省钱的。我先把这些试完。这也没有这个，没说就是零卡，来吧。一点也不把俺当外人。我拿我当外人。没把你当外人，怎么？放在这儿是什么意思呢？你就在这比量一下。那就比量一下，我的视线就是看在这儿，然后再看一个环。对，他已经成功的把咱俩都带成东北话了，有感觉？不是，我觉得我们俩被他绕进去了已经。没有。让大家不知道我是干嘛，真的以为我是有事儿还是干嘛，是吧？后一个他们给你的上线箭头。老鹰。黄金手鱼嘛，对吧？摸耳朵，摸那边我看不见。哎呀！我给你开机，然后我再进上。可好，准备好了吗？赵导演，那现在目前看的可以吗？我去当演员了。Let's go。